析表啊，当然里面呢还有很多其他的功能，有兴趣的话啊，可以自己再了解。甚至你要画图也是可以啦，这边不是有什么可以再用分枢纽分析图吗？那比如说我可以用最简单的直条图，它马上帮我画出来了，有没有？画完之后，你甚至可以怎么把它移动一下，移动到我看另外再新增一个工作表放在这边，有没有？它帮我列出来了。好啊，如果资料有改变，它这边也会跟着改变啊。反正很快就可以把一个图画出来。那你可以多放几个，多去分析嘛。OK， 只是说呢，这个其实我是觉得好处就是哦，你不用花太多力气，简单的分析一下，马上就大概知道了。所以你有 data， 马上可以看出大概你的，因为有时候你要马上做判断嘛，你怎么知道到底要做哪个决策？对啊，如果你有 data， 可是你 data 是 raw data。乱七八糟的资料啊，你可以这样简单用 Python 整理，再丢到 Excel 里面分析，枢纽分析一下，哎，大概就可以做一个比较不会错误的决策啦。OK 哈，好，那细节部分的话，请各位也许自己再玩玩看，里面其实还蛮多的哈，相关的东西啦，这个我就不再细部讲了。那只是说呢哈，我们要如何再跳回到，所以刚刚是用 Excel 这个哈来说明。那如果说我希望呢？做出来的这个结果哦，也能够在 Python 里面呈现的话，那我该怎么做？啊，特别是哦，第一个啦哈，我们如果在 Python 里面哈要 show 的话，其实前面讲过嘛，你可以用 slate 语法，有没有？哎，所以这前面几行都一样，这三行是连接资料库，底下的话就是给这两行的话就是去执行 SQL 语法。select 所有的资料 from market 有没有？然后再把这个资料呢，分别把它列印出来。不过呢，目前这样的做法哈、哦，列出来的就是24000多笔的资料全部帮我列出来。可是呢，我现在哦，假如希望哈、哦，帮我列出来的不是要长这样，而是要长得跟刚刚枢纽分析表一样的结果的话，哎，该怎么做 ？OK， 其实关键的地方哈、哦。就是在哪里呢？在这个语法上面 ，select， 哎，特别注意哦。理论上哦，特别注意哦。那我们要怎么先能够就是练习的话，其实一般哦，通常会习惯上会在这边先打一下程式，哪个地方？先在 SQLite Browser 里面的 SQL， 其实我这边可以先执行一下给各位看。你看这边 SQL 哦，有没有底下、哦、这个语法哦？这边就秀出来了，这一个就是第一个栏，这是哪一个市场，它里面的价格有没有？而且是一样嘛哈，帮我做排序，啊，其实呢就是运用什么？运用上面这个语法，就是 SQL 语法哦。那里面的话特别注意哦，也就是说我要怎么样跟那个资料库沟通？第一个哈，特别注意哦，这个语法，不过我是建议啦，当然基本的一定还是要了解哦。但是如果太进阶的话，我是建议，要不就是你 Google 一下，查一下 SQL 语法教学，网络上一堆，要不然就是买相关的书籍来看。那我们主要是针对这个问题，我要怎么样跟这个什么，跟那个资料库沟通，第一个的话呢，一定要跟他讲说，请你帮我捞资料，捞哪个资料？捞所有的吗？所有，他这边所有，你 SQL 他就全部都出来了。所以呢，我们需要先跟他讲说，你帮我捞资料，但是我不要全部的栏位哦，因为你星号就是等于是五个栏位全部出来啊。你帮我抓两个栏位，哪两个栏位呢？我要的就是第几栏呢？应该我只要秀这一栏，这一栏的话呢，应该就是哪个市场？所以是 C 跟 E， 所以哦，你可以什么把这个 select 后面加一个什么 C 跟 E 的话，就逗点 E 就可以了。select 帮我捞这两栏就好了 ，from market 01好，空一格，后面的话呢给他条件，什么条件呢？帮我哈、查一下那个清冲的行情，查清冲的行情，那、后面的语法应该怎么下？会哦，还记得吧？哪个栏位呢？清冲应该是在第几栏？第一栏对不对？会有第一有没有？空一格 ，like。啊，特别注意哦，其实这边用等号也可以啦，哦 ，like， 然后文字的话前后先加单引号，移到中间，然后里面你就给它
输入什么青葱？哎 ，OK， 好，哎，帮我查一下哦，这两个栏位哦，然后它的那个会有条件的话，青葱哈，大概这样，然后我们先执行看看，先把它复制一下，如果怕说到执行错误啊，如果说你想要执行这个语法，这意思说，哎，你帮我执行看看，把资料捞给我一下 ，SQL query， 执行这个查询，那你会发现哦，底下有没有出现？哎，有出现的嘛？但是问题来了，它全部有青葱的哈，而且只有两个栏位嘛 ，C 跟 E 嘛哈，那可是问题啊，第一个问题是什么？哎，因为哈，市东很多价钱，每天都有价钱，所以哈，那变成怎么样？哎，这资料太多了，所以我希望怎么样？帮我移除重复，像刚刚那个枢纽分析表不就直接移除重复，这里唯一的嘛。 那可是，在 SQL 语法里面哈，你要怎么下啊？特别是哦，后面哈，如果你要移除重复啦，其实它的语法叫 group 啊群组，所以呢，你这边的话呢，就是什么 group 后面加个 by group by 就对了。那哪一栏呢？你跟他讲说啊，你帮我按照哈 C 栏做那个什么呢？做群组 ，OK 哦啊，就 group by 就对了啊，执行一下。 哎，有没有发现这个时候的话呢，留下来哈，就只有不重复的那些市场，有没有？市东就只会留下一个市东，有没有？好，有没有？哎，很接近，对不对？哈，然后最后的话呢，如果说我要怎么排序，排序的话，按照哪一栏排序？按照一栏排序，所以后面你再空格跟他讲说什么？哎，帮我按照一栏排序。那语法的话很简单了，叫 order。 后面空一格 ，order by， 哦，哪一栏呢？你跟它一栏排序一下，这样就 OK 了哈。 group by C，order by E，OK 哦，来把它执行一下。有没有发现，这时候的话呢，就按照什么？按照我们的一栏价格做排序。OK 哦，这样的话呢，基本上哦，就可以秀出我们要的结果。 那将来呢？你可以把这个怎么样？可以把它 Ctrl C， 然后直接怎么样？ Ctrl V 到这里，Ctrl V 贴到这边有没有？然后你就把它秀一下。不过因为我们只有两栏，所以这边的话变成说，你输出的话哈，这边也就给它两个，啊，这边后面就不用了。因为它捞的话变成就只有捞两栏，那你就不能给5个哦，可能要把那个多余的拿掉。 好，然后就留下应该第一个这个 C 的话应该是市场，好，所以就把这个栏位名称跟什么呢？跟平均，好，这样子。那最后的话呢，直接实行给各位看，应该就是我们要的。哎，这个有没有？哎，对了，哦，哎，不也可以做出结果来吗？哦，应该可以懂我的意思吧？哈，只是说这个可能哦，哎，最好呢可以先在这边稍微练习一下。啊，其实哦。 语法这个都是最常用的语法，最好是可以自己把它稍微打一下。第一个的话呢 ，slate C 1两栏哦 ，from 这个 margin。第二个的话呢，就是下它的筛选条件，会有 D like 青葱 ，OK。 后面的话就是 order by， 啊不跟啊 group by 啊 C 栏 ，order by 1栏 ，OK 哈、哦。那当然预设的话是递增，所以我就不再。 后面下一个，如果说你将来要递减的话，有没有？你可以把空一格加一个 DESC， 就是递减，预设是递增哦。如果你加一个 DESC 的话 ，query 一下，有没有？它就会由高到低了。那如果你把这个拿掉的话，那就是递增，有没有？现在是递减，对对对 ，OK 哦，好。那另外的话呢，还有同学，其他大概是这样 OK 的哦。 其他的话呢，还有别名啊，不过别名我觉得，因为我们栏位名称这边已经有自己定义了，所以这边不用下别名，这样就 OK 了。好，那如果说你想要自己学习 SQL 语法的话，那你可以 Google SQL 语法教学，然后到上面的话看到什么语法，拿这边踹就可以了。OK， 好，所以请各位试一下，来画面呢再还给各位哈。好，所以呢，同样的方法啦，啊，枢纽分析表做得出来的。 其实用 SQL 语法也做得出来。
只是说呢，麻烦的地方就是你必须要学会这个所谓的SQL 的语言哈、哦、的那个相对语法。那至于说详细的一些其他的语法哦，假如我先这边没有用到没讲到的话，那其实哦，你们也可以在那个 Google 上面找一下啦。其实相关的那个 SQL 语法的列表、SQL 语法的教学的网站其实非常的多哈、哦。